大家好，我们再过几个小时就要离开这片神奇的土地——印度德里了。几天下来，确实是一种非常丰富的人生体验。当然，我是为了我父亲买药才过来的，可能以后每年都要来一次。那么这片神奇的土地还需要我不断的去探索。昨天我去了一趟德里比较著名的打卡圣地德里红堡。出门的时候我打算叫车，用了当地的一款叫 Ola Cab 的一个软件。司机也很热情，沿途还顺道帮我们绕了一下什么印度之门呀、一些塔呀，然后场馆呀，从旁边绕了一圈，兜了一圈，就当是领略了一下这几个地方，给我们做了一些讲解，还不错。然后印度的交通确实是有些地方确实真的是非常糟糕。我们到了红堡附近下车的时候，当时的场景也是感觉挺乱的，各种车辆，出租车、汽车、公交车、突突车，满大街乱，很打乱。我们下车之后，同样可能还是由于黄皮肤的原因，被各种目光所注视。我感觉大概有1万个人都在看我们，有一种那种很压迫感。红堡它毕竟是一个旅游胜地，应该接待了很多外国人，所以我们去的时候治安还好吧，有荷枪实弹的警察，还是有很多过来友情想要帮忙的。其实我倒不是说对印度人有偏见，但是他如果真的想帮忙，那么我说不需要的时候他应该会走开。但是实际上这些人都是一直在问我可以干这个，可以为你干那个什么什么的。其中有一位大哥已经急了，说我只是想以印度的价格为你服务，一点都不贵，只是觉得这种体验不好，而且我觉得不安全。大家也知道印度的这个情况确实是不是很好吧。然后我们去德里红堡买票的时候，它是分外国人通道和本地人通道。外国人通道的票价是本地人通道的应该是16倍吧，本地人是50卢比，外国人是800卢比。然后外国人通道有专门的安检，往里走的时候有先通过一个小的市场，这个应该是官方许可的一种集市，大家还都是正常的买卖。红堡里面是没有人问你需不需要帮忙这种热心的本地人，在这个小的集市上逛了一下，有一些当地特色的手工制品之类的，也不是很贵。然后再往里走就是红堡的内场可以说是一个非常非常大的公园，还有一些古的建筑群，很空旷，绿化的也不错，还是很清幽，有一种世外桃源的感觉。在里面大概转有5个多小时。那期间呢，我很意外的生平，第一次被路人拉着要合影。我倒不是觉得他们觉得我长得像什么明星或者是怎么，我只是觉得他们可能看到我们是黄皮肤，很好奇，想拍个照晒一下自己的社交圈。大概有4波，都是年轻人居多，还有一个小姑娘。当然他们刚开始向我们就是搭讪的时候还是畏畏缩缩，有些不好意思，害怕我们拒绝。当然我第一个请求时我也感觉很诧异，没有做好思想准备。当我明白他的意图之后，我就欣然接受了。然后第2个、第3个、第4个也都是感觉到还不错，这种被人要求合影的感觉有点像明星。出来了之后，我们还是叫了欧拉。我们回酒店的路上途经了很多老德里街区，看到还是有一些很破破旧旧的、脏脏的。其实印度这个国家其实是个文明古国，它有很多的文化的积淀，我觉得，但是就是不卫生这个，我觉得他们要改一改。我觉得印度是有很大的国土，很多的人口，我觉得他们将来应该是有很大的发展空间的，但是一些习惯吧，我觉得他们要改一下，可能基础建设呀、卫生条件更好一点，会能引来更多的投资或者是游客。当然
我们中国可能也经历过这个阶段，比如说在上世纪的时候，我们可能这方面做的条件也不好，但是慢慢改了。我希望印度也会慢慢改，因为我估计以后每年都会来这边，我会记录它的变化。那么昨天为什么在红堡那边没有待很久呢？因为我们没有拿伞，因为它夏天雷阵雨还是比较频繁的，而且高温40度的高温，我们没有带瓶装水，路边的各式各样的果汁饮料水我们都不敢喝，就是不卫生，我们担心不卫生。昨天晚上呢去了一家比较有名的餐厅，印度餐厅，收费还是蛮高的，而且最令我匪夷所思的是，交税交了150人民币，有什么中央税啊、地方税啊，税的种类有很多。这家餐厅的饭菜是非常典型的印度餐，就是用手来抓着吃的，因为这是印度风格的饭菜，他们比如说那些烤肉啊、肉类料理不是我们中国人想象那种鲜嫩多汁的，就是有一点柴啊。但是这家餐厅还是有很多外国人，其他国家的友人，像欧洲人啊、美国人啊、日本人也都来打卡，外国人挺多，还有一些本地人，本地的有钱人吧，因为那家餐厅在一家5星级酒店的大堂里面的。今天我们是去一个叫 Green Park 的街区，那么我大概查了一下 ，Green Park 是德里富人居住的比较多的一个街区，是几大富人区之一。那么到了这个街区呢，就完全不一样，感觉街道虽然说可能和我们国内的这种比较好的社区还是有些差距，但是在印度德里这个地方非常干净、非常整洁，治安非常好，路上没有乱七八糟的垃圾，车辆也是算是有序，街边有很多店面，也有一些比较新派的餐厅和一些手机店啊、奢侈品店等等。然后我们是买一个叫喜马拉雅的化妆品，因为在上一个视频里面我说了，国内有人专门来买，查了一下，好像是确实是一个不错的化妆品品牌，也不贵，我们买了一些，这样回去试试，但是好不好我们可能要用完才知道。买完化妆品的话，我们可以继续逛了逛，去星巴克坐了一下，全球统一的口味，和国内也没有什么差别。然后又去吃了一家当地的披萨店，披萨店嘛，应该是有印度风的披萨，怎么说呢，还行。在这个街区晃悠了几圈，看了一些不错的房子，然后有些好的户型是私人的门卫看守的，进出的都是一些年轻时尚的少男少女，有些拿着 GUCCI 的包，拿着最新款的 iPhone， 带着 iWatch。其实印度这个地方真的是贫富差距很大，穷人的生活、富人生活简直是完全不一样的两个世界。然后，但是这个街区打车不是特别好打，要等很久才打上车。回来的路上，在等一处红绿灯的时候，有一些行乞的人，有一个年轻的小妹妹，特别夸张，在一辆奔驰车，面前又是翻滚，又是玩软骨功，就是为了行乞几卢比吧，真的是挺可怜的。然后我们今天的行程大概就是这些，再过几个小时我们就要飞回国内了。印度这片神奇的土地，我应该还是会再来的。我期待它有一些变化，我也会不断的探索。拜拜。